各位同学，各位弟兄姐妹，大家好！感谢主，我们在今年的第一季度是学习诗篇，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诗篇对不对？是颂赞、感谢、祈求、哀告上帝的一本记录。也跟我们今天的人有很多的共鸣，其中有些，特别是在困难、愁苦，甚至于逼迫当中的时候，他们的反应、他们的心灵的呼求，那么，所以诗篇是很丰富的。不因为诗篇有150篇，我们一个季度最多是13课、14课，所以不容易这个把所有的都学到。而且我自己发现在这基督学科里面，因为内容很多，所以作者有的时候引用了很多的章节，我们有的时候好像一下子都很困难的都吸收或者理解。不管怎么样，好的，我们感谢主，也祈求主。今天是第4课，如果有学课的话，可以翻到第25面。题目呢是“主垂听并拯救”。主垂听并拯救。今天的晨兴节呢是在诗篇34篇第17节。一人呼求，耶和华听见了，便救他们脱离一切患难。那么我想首先你可能会想，我不是义人啊，或者我想我是义人，两个都不对。如果我觉得我自己是一个很有义的，也要注意。但如果竟是觉得我是一个不义的人，也不对。这两个字我们应当建基在我们信仰的基础上。我们的义是从耶稣基督来的，耶稣基督那个无罪的替我们成为罪，就救我们脱离罪，而且是我们在他里面能够得称为义。所以如果这样正确的看呢，就不会误解。我们既不能自以为义啊，我是义人，我比其他人好，哇，不危险。但如果竟感觉到，哎呀，我还有亏欠，还有软弱啊，还有不足，甚至有的时候还有罪，我们就要来到主面前，啊，仰仗他，依靠他，他必赦免我们的罪，而且呢，能够使我们在他里面得称为义。所以这两个字，呼求，义人呼求，在什么情况下会呼求呢？对不对？我想一个义人如果在看到不义的时候，或者受到不义的对待的时候，也会呼求。我们不能默不作声，是吧？但是我们人力非常有限，在这个世界当中，我们感觉到有的时候我们一个人能够做到什么呢？对环境、对社会、对世界能做到什么呢？但我们可以呼求，我们可以呼求。我们知道100多年前啊，如果有人说打电话，什么打电话啊，我们现在知道非但是电话，有线电话，现在后来变无线电话，无线电话现在变手机啊等等。怎么样，完全缩短了这个对距离那个概念啊，甚至在
天上飞一点飞船啊，都可以跟地面的人交通来往。而我们基督徒呢，我感觉我们有一条热线，而且是直线，不受任何的拦阻啊，没有任何的影响。我们当我们有需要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直达上天，可以呼求他。耶和华听见了啊！我们都有这经历，有的是打电话，对方说啊不接的也有，有的说正忙的也有，什么都会有。但是，甚至有的疏忽了没有听见也会有。我自己有这经历，对不对？但这里呢，我们呼求耶和华啊，听见了，感谢主，哇，有呼也有应，这才有意思。如果只有呼没有应的，啊，或者就我们发声，但是对方根本听不见的，那不行。我们的主不受这一切的阻隔，啊，他听见了，听见了以后呢，便救他们，救他们。还要有行动，对不对？上帝听见了以后，就会有行动。圣经讲，天使都是服役的灵，上帝要差派天使四围安营，要搭救神的儿女。上帝非但听见，上帝就施行他的拯救，啊，而且脱离一切患难，一切两个字很重要。当然，我们可能想，好像我的祷告有的时候经历不是这样。好，我们一点点来学习，好不好？那么，我以前好像讲过，我第一次到香港，啊。侍奉工作的时候，我在这名片上我多加了一句，我就说 "God always listens our prayer"，上帝一直听我们祷告。Yes, no, and wait。上帝总是听我们祷告，或者说好，或者说不好，不是，或者说。等等，等待一下，那么我们一步步会学习，好吧？好，这个我们看25面，学科作者说，诗篇再三的强调一个真理，什么真理呢？创造和维持宇宙的上帝，也是个人的上帝。他主动的维持跟他子民的一个关系，我觉得很重要。我们的信仰当中，有的时候我们说，不要把上帝看作是你个人的上帝啊，一个民族的，像以色列人啊，这是我以色列人的啊，不是迦南人，不是啊，推罗西顿人，不，这个也要注意。所以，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里面都是我们在天上的父啊，赐给我们日用的饮食，免我们的债，就我们脱离，都是我们，不是单单我。但是，圣经另外一面呢，又时常的告诉我们，甚至强调，我们信仰必须要有个人的经验，你我他。自己跟上帝一种个人的来往跟经验，这两者都不要偏废，好吧？都不要偏废。那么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，其实我们大的看整个的世界宇宙啊，如果说太阳系，如果说地球，
如果上帝不单是创造，而且上帝是维持着我们地球能够存在，哇，缺少了一些条件，我们地球就不能存在，或者根本没有生命的迹象。那么这个注意，同时对我们人也是这样，对不对？那么这里说，无论是天上还是地下，上帝都与他的子民和受造物亲近，这个又很重要，对不对？那么无神我们不去讲，有的有神呢，就觉得怎么样？如果希腊的神明都是离得远远的，那我们的神，我们所敬拜的上帝，我们的创造主，我们的救赎主，不，他跟受造物，尤其是跟按照他形象所造的儿女是很接近的，对吧？诗篇73篇啊，都提到这个，对吧？这个学科的作者，诗篇73篇23、25节，那你说，然而我常与你同在，你搀着我的右手。啊，25节，你要以你的训言引导我，这些篇祷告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以后怎么样？必借我到你荣耀里，除你以外，在天上我有谁呢？除你以外，在地上我也没有所爱慕的。哇，这个诗人有这种经验啊，就好像人或者在恋爱的过程形影不离啊，同行共语。这里说，除你以外，在天上我有谁呢？除你以外，在地上我也没有所爱慕的。God first， 上帝是第一位，对不对？只有领会了这种爱，我们才会生发出人间纯正的啊清洁的爱。否则的话，人的所有的所谓的爱，有的是很快就破产，有的很快就崩了，哇！我们看的听的都不少，但如果有上帝的爱在心中，就会焕发出一种天上来的纯净的啊，持久的爱，这非常好啊。怎么样呢？基督徒应当觉得上帝就在我们的眼前，有的时候就在我们的右边扶持着我们，这个很重要啊，很重要。那么圣经又讲，虽然耶和华在天上立定宝座，诗篇103篇19节，圣甲云彩，但是呢，凡是求告耶和华的，就是诚心求告他的，这很重要。非但要求告，而且要诚心求告，耶和华便与他们相见，诗篇145篇，坚定不移的确信，耶和华是永生上帝的真理，他为那些呼求他的人行事。诗篇之所有的意义，正是因为他们是由永生的上帝所启示的，并且告诉我们呢，这位垂听而且回应我们祷告的这位上帝，我们的父，我们的创造主。所以这里说，我们应当铭记，对上帝相近最深切的回应，就是过一种信靠他的生活，并顺从他的诫命。正如以色列的历史经常启示的，唯有这样的一种信心和顺服呢，才能够蒙上帝的悦纳。学课的第一天，先把我们的这一周的重心讲了，对不对？上帝跟我们人不是远离的，
是非常近的。那么，作为我们呢，要呼求他，如果有需要，特别在患难的时候，啊，特别是在困惑的时候，他一定垂听我们祷告。他非但垂听我们祷告，他会行动，借助各种方式方法，或者借助天使，或者借助环境，或者甚至借助人来帮助我们。有的时候，他直接的事情，神迹奇事，来救我们脱离一切的患难。但我们的祷告呢，我们必须很诚心的，啊，不是有口无心的，不是小和尚念经的，不是。诚心的求告他啊，诚心求告他。然后呢，我们还不单单能够嘴讲啊，尤其上帝如果垂听了我们祷告，拯救了我们，我们应当除了感恩，还要报恩，还要听从他的话语，顺从他的一切的吩咐啊。我想，这是这一刻的这个主要的。一些思想啊，徐克的作者先给我们讲。好，我们再看26面，这个题目是“我的形体并不向你隐藏”啊。篇诗，圣经如果看139篇是大卫的诗，大卫离开我们今天是3000年多一点。那个时候的医学，那个时候的科学，那真的是跟今天是不可比拟的，相差的太远太远了，对不对？那时候没有放大镜，更加没有说有显微镜。现在一般的显微镜还不算，还要电子显微镜、高倍显微镜。不管怎么样，我自己读到。这诗篇139篇就怎么样？徐克就是说，描绘了上帝的能力。139篇第1到第6节，有能力还不算，跟我们同在。这位有能力的神跟我们同在，这第7到12节，而且呢，是非常良善的，对不对？如果一个很有能力的人，他根本睬你，不跟你同在也没有用。如果跟你走在一起了，看见他的是一个很凶恶的脸，很看不起你的那个眼神，那也很，你就哎呀哎呀呀呀，我还是走开好。他是这样的良善，诗篇139篇13到18节，上帝给了我们应许。啊，那么这个非常有意思，这里面包括了什么啊？学科就说，包括了时间，包括了空间，包括了意念，可以说整体。上帝一直跟我们同在，如果我们握紧着他，靠近着他，啊，上帝无所不在。你不论到哪里去，上帝都在。上帝是无所不在、无所不知、无所不能的，对不对？他知道我们心思意念，知道我们的需要等等。那么，这个非常有意思，对吧？这样就使得我们有一种安全感，对不对？以前我们可能已经讲过啊，Abraham Maslow 这位基督徒的心理学家。他几十年的研究观察，他就说，人有一个需要，就是金字塔的需要，最底层就衣食住行性。但人不单单是这样，一般的动物也需要衣啊，可能衣食不要啊，也要吃啊，也要有个地方可以休息啊，等等。但这是最基础的。需要，但人不单单这样，所以他说，在这个需要上面，还需要有安全感。安全感，人有这个需要，极大的需要。我甚至觉得，现在的保险越发达，
越多，就说明人的安全感越少。人有安全感的需要，安全感还不够，有归属感。啊，有人虽然结了婚，有了家庭了，但他感觉到我有家也好像没有家，没有一种归属感。还有呢，爱和被爱感等等。所以诗篇139篇就怎么样，就告诉我们这些啊。我们不妨读两节，好不好？有圣经的139篇，耶和华。我已经讲过了，希伯来文“上帝”这个字啊，Adonai Elohim 啊，但这个主要是突出上帝的能力、上帝的伟大。但耶和华呢，是更加亲切的一种关系。他跟他受造的，他跟他按照他形象所造的人是怎？那关系很亲切的一个字，耶和华，你已经鉴察我，认识我，我坐下，我起来，你都晓得。发展到今天的科学呢，我们说，哎，我们容易理解点，以前更很难理解。但我就说，今天人如果都能够做到这点啊，如果放个摄像头。那么我们一举一动全部给录进去了，对不对？那么至少帮助我们理解一点，人都不能这样，上帝不能吗？完全可能，对不对？而且完全超乎这个可能。他说：“你从远处知道我的意念。”这个是今天初步，但是。我已经讲过，人有 X 光，可以照到以前人看不到的内脏啊等等；人有脑电图可以看，还有所谓测谎器测验说谎的，这个都不能达到完全。你自己心里的思想意念，除了你自己，就上帝最清楚、最知道。人还不能做到这一点。知道吧？尽管有 X 光机、有脑电图等等，人还做不到这点。这里说，你从远处知道我的意念。我近代的物理学已经逐渐啊，在这个告诉我们啊，这可能性。他说：“我行路，我躺卧，你都细察，你也深知我一切所行的啊。”耶和华，我舌头上的话。你没有一句不知道，人今天还不能完全做到这一点，对不对？你在我前后环绕我，按手在我身上，这样的姿势奇妙。尽管大卫不是一个所谓研究自然科学的，但他毕竟是一个很有知识、很聪明、很有学问的人。他说这样的姿势奇妙。我不能测透，至高是我不能及的。我往哪里去躲避你的灵？我往哪里逃？逃避你的面呢？我若升到天上，你在那里；我若下到阴间下榻，你也在那里；我若展开清晨的翅膀，飞到海极居处，就是在那里，你的手臂引导我。重要的啊，上帝。现在我们是要保护我们啊，要帮助我们啊，要引导我们，不是要加害你。你的右手也必扶持我。不要说现在有很多黑手要害我们，哇，有很多有力的手根本不是想帮我们，有的手只是想捉弄我们啊，摆布我们。但上帝的手。是要扶持我们，扶持我们啊！我都说，黑夜必定遮蔽我，我周围的亮光必成为黑夜，黑暗也不能遮蔽我，是我啊，是遮蔽我，是你不见，黑夜却如白昼发亮，
黑暗和光明在你看都是一样。今天的科学让我们略微能够领会一点这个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有什么隐形的飞机啊，使得人看不见，但也有什么夜光镜，一般人看不见，他用夜光就可以看得见。这里说，下面我很喜欢下面这段更加体味。我的肺腑是你所造的，我们有四肢百体，更加有五脏六腑。我的肺腑是你所造的，我在母腹当中，你已经覆庇我，我要称谢你，因为我的受造奇妙可畏，你的作为奇妙，这是我心生知道的。我在暗中受造，在地的深处被联络。那时，我的形体并不向你隐藏。我们知道，今天的医学已经到这一步啊。母亲怀孕了，她一路路都可以把她造出来。这个小孩怎么一步步的生长？但是大卫的时候哪有这样，对不对？但就连今天，还是有一定的局限。但这里说，我未成形的体式，你的眼早已看见。你所定的日子，我尚未度一日，你都写在你的册子上。上帝还预示我们的一生，好吧？上帝啊，你的意念向我何等宝贵，其数何其众多！我的数点比海沙更多。我睡醒的时候，你仍跟我同在。等等，我们如果今天问医学家、心理学家、解剖学家，他一定会说：“哎呀，人体的结构太奇妙，太奇妙了，对不对？”我不是医学家，我也不懂，对不对？但这些普通的常识就告诉我们，太奇妙了，对不对？你就连这样想。你今天吃下去的饭也好，菜也好，等等，怎么样？到了明天、后天就变成你的头发，变成你皮肤，变成你的血液。我们的肝就是个最奇妙、最忙碌不断的一个化工厂，现在化工厂都不能做到，太多了，好吧？那么还有呢，徐克就说。我的形体并不能向你隐藏，对吧？那么，徐克作者还说，这个一般怎么样？诗篇啊，里面讲到清晨的翅膀，哎，他说是指东方，哎，这个也我今天刚刚意识到，清晨的翅膀，因为太阳最早出来的，像今年2024年。最早太阳来到是新西兰，中国也比较早，因为中国在地球的东方，飞到地极，他说指着西方也很有意思，东好西也好，在人看来距离遥远，但在上帝看来都在他的覆察之下，啊，整个的宇宙，我们现在不讲宇宙，整个的地球都在上帝的。照管之下，地球如果没有上帝的维持和照管，完了，对不对？不过现在越到世界的末了，正像希伯来书，我们这地球好像那衣服渐渐旧了，快被卷起来。2024年一开始的时候，就日本的地震啊，一天一天，有的是火山爆发，有的是。等等，这不是上帝原来创造的，但上帝还是会眷顾我们。好了，我们看27面，上帝看过的保证。刚刚我们讲到了，对不对？这地球上天灾人祸不断的出现，以前也有，但现在越来越频繁，越来越多。
而且越来越严重。那么在这样的光景当中，我们怎么样呢？我们必须要有上帝的看顾啊，上帝的看顾。而上帝在诗篇里面，其他的也很多了。不过这季度我们现在学诗篇，就在诗篇里面怎么样？上帝有很多的保证啊。我们诗篇第四十篇，哇，我们读一两节，这里说啊，但有的时候用另外一方式答应不好，不是，我不做。但上帝有的时候就叫我们等一等，我们要耐心的等候耶和华。这里说，他垂听我的呼求，他从祸坑里，从淤泥当中把我拉上来，使我的脚立在磐石上，使我的脚步稳当。他使我口唱新歌，就是赞美我们上帝的话。许多人被看见而惧怕，并要倚靠耶和华，啊，这个非常宝贵的，那么，四十篇是这样，五十篇第十五节，我们读一些，好不好？这里说，并要在患难之日求告我，啊，这句话很重要，在患难之日，上帝说，你可以求告我，我必搭救你，你也要荣耀我。两个都不要忘记，患难之日我们可以求告，这上帝说的，可以求告我。但我们不要忘记，上帝搭救了我们以后，我们要荣耀他。两个缺一都不可。有人在患难中求人啊，东奔西跑求人，当然人有的时候也可以帮我们一些，但最要紧的是要求上帝，上帝能搭救我们。有很多的见证，神迹奇事，就在我这卑微人身上都有很多。但我们要荣耀他，上帝搭救了我们，我们不要把荣耀归给，哎呀，我有聪明啊，我有智慧，我所以啊没有遇到这个灾难，我们没有受到这个损失。不要讲，有的把荣耀归给人啊，这是啊。我的什么朋友，这是我的什么亲戚啊？他有什么地位，他什么权利，帮了我，荣耀归给他。医院医好了我们病，我们应当感谢医生、医务人员他们的服务，他们的等等。但是呢，我们不要忘记了，生命在上帝掌管当中，我们要归荣耀给上帝，对不对？也要注意这点，好吧？那么，上帝给我们有很多保证。学科的作者提到了，那么呢，他并不叫你的脚摇动，这诗篇121篇第三节，这个我好像前两个学科已经讲过了，对不对？我们1982年在美国大学，我的车子倒行逆施，从山上一直冲到山脚下，虽然是小的山。因为我犯了一个错误，把我的雨伞放在我的驾驶盘下面，结果这个刹车跟油盘搭在一起，就造成这个啊。第二天我们因为盟主的拯救，我们一个都没有受伤，对不对？主怜悯了我们啊。第二天，我们又在那里。我要向山举目，我的帮助从而来，我的帮助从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。等等，就诗篇一百二十，他并不叫你的脚摇动啊。那么，在我们人生的旅程当中，上帝要保守我们啊。第二，这篇是说耶和华作为以色列的守护者，他不打盹也不睡觉。哇，今天有的时候，哇，如果我们坐公车也好，有人私人看，有的时候突然太累了，或者什么打盹了，那很危险。但是上帝不打盹，也不睡觉，那么今天一般人都说要保护驾驶者，不能让他开车开的时间
过分长，不休息，要给他休息睡眠时间。但上帝不打盹，也不睡觉。第三，耶和华必隐蔽你。炎热的时候，有个挡挡太阳的啊，隐蔽，这非常好。正像出埃及的时候，上帝用云柱，白天用云柱挡住那些沙漠的啊，上的骄阳烈焰遮蔽他们。第四，上帝在他们的右边啊，诗篇120篇第五节右边。往往是说更加有利的意思，好吧？上帝就在我们的左右，保护着。第五，上帝对他子民的保护啊，在第六到第八节这120篇讲得太清楚了，对不对？他要使他的儿女免受一切的灾害，太阳、月亮也不会伤害我们等等。这当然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描述，对不对？我自己觉得啊，我为传福音，我失去过自由。我在劳改的7年当中，至少有5次、6次，我是知道的，我可能会受伤，甚至死亡的，主都保护了我。那么，我们常常记得，对不对？上帝的与我们同在的保护，所以我现在最喜欢有的时候跟人家回复他的微信或者信件的时候，我就说以马内利。以马内利什么意思啊？上帝与我们同在，有上帝与我们同在，这是最可靠的，最可靠的，对不对？人的保镖有的时候都考不住，对不对？再好的驾驶员有的时候都会出车祸。甚至我们的父母很希望保护我们，有的时候不在身边，有的时候无能为力等等。但上帝耶和华无所不在的自由拥有的公义慈爱的上帝是我们保护者。好，再看28面，耶和华是患难当中的避难所。大家都知道，最近以巴的冲突，俄乌的战争，很多人成为不是移民是难民 refugee， 很多要逃到避难所。如果这个炮弹打来，现在的所谓导弹打来，现在甚至无人机来袭击来轰炸，你必须要有个避难所啊。我们以前日本侵略中国的时候，我们就说啊，一有警报了啊，飞机来了，我们就要到防空洞里面去啊，一个山崖里面，防空洞里面。今天也有人造了什么叫避免原子弹的啊？可能挖得很深很深，挖到地底下几十几百公尺，避难所啊，避难所。那么每个人的困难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今天有认识疾病，有的是怎么样经济上的压力，有的是人际关系上的压力等等，个人的患难都不一样。但诗篇的作者啊，就单单以大卫来讲，大卫遇见过很多很多患难，对不对？但是他知道耶和华是患难当中的一个避难所啊，避难所。而且呢，圣经里面用了很多形容词啊，山寨，像盾牌，也是我们的居所。还有一个呢，是用翅膀，这很有意思，对不对？翅膀，耶稣也用过，哇，上帝很愿意像母鸡保护小鸡那样，来保护他的选民以色列，但是他们不愿意，哇！那么，如果有危难的时候，听见警报的时候，你不逃到防空洞去，那
很容易被炸死，啊，成为袭击的目标。如果一个老鹰来了，这个小鸡不逃到母鸡的翅膀底下，可能就会有危险被叼去。所以这都是非常形象的。必然说，弟兄姐妹，在今天这个多难的世界，多事之秋，你有没有避难所？还不单单是物质的避难所，最要紧心灵的避难所。这个世界有的时候罪恶横行，到处欺骗诡诈，哇，等等，我们的心灵怎么能够有平安呢？我们必须以上帝做我们的避难所，避难所。啊，个人可能都有些见证，求主帮助。还有呢，上帝是我们的辩护者和拯救者，好吧？辩护者和拯救者。那么诗篇啊，114篇是讲到上帝怎么样带领以色列出埃及，这个大家可能都知道了。上帝怎么样带领他们过红海，怎么样在旷野当中，怎么样给他们降玛拿，又怎么为他们征战等等，啊，这个非常记载的圣经，主要是给我们今天走天路历程的啊，耶稣基督也是怎么样的，要带领我们啊，处理这个罪恶的世界，所有的一切的苦害，有一天能够进到天家那里去。而诗歌的作者呢，就提到了保罗在哥林多前书第10章，他是用了这个啊，我们读一读，弟兄姐妹们，保罗说：“我不愿意你们不晓得，我们的祖宗从前都在云下，都从海中经过，都在云里海里受洗，归了摩西。”并且吃了一样的零食，也都喝了一样的灵水，所喝的是出于随着他们的灵磐石，那磐石就是基督等等。保罗很清楚，上帝借着摩西带领以色列出埃及，正是预表着耶稣基督带领我们脱离世界的罪恶，有一天进入天上的迦南啊。那么，所以在出埃及记所记的很多很多上帝的保护、拯救，都是预示着在我们走天路历程当中，上帝对我们的带领，好吧？对我们带领，而且呢，他是我们的拯救者啊，他要帮助我们啊，帮助我们。那么这点，我想请大家一定要把握住。那么，这个星期最后的30面来自圣所的帮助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因为今天我们知道，帮助社会有帮助，国家有的有帮助，家庭有的有帮助，等等等等，这些我们也都需要，对不对？尤其对有些生活在贫穷线以下，尤其对那些在战争、在自然灾害下的，那更加需要紧急的去救援啊，帮助等等，但不要忘记，我们的帮助要来自圣所。圣所是上帝的啊，这个学科组织讲，像个司令部那样，掌管一切的。我们知道，今天那些大国都有一个所谓指挥中心，对不对？万一有危机，万一发动战争，他在地下隐蔽的地方可以指挥啊，操纵很多的啊这个武器啊，指挥很多的军队啊等等。但我们呢，我们不在地下，我们在天上，我们的司令部在天上，我们的司令是上帝，司令部是上帝的圣所啊，上帝圣所啊。圣殿，这个是非常的好，是吧？
这段圣经是大家很喜欢，我也很喜欢的，对吧？这里说，因我们的大祭司并非不能体恤我们的软弱，他也曾凡事受过试探，与我们一样，只是他没有犯罪，所以我们只管坦然无惧的来到他的施恩座前，为了得到连续蒙恩惠，做随时的帮助。这个经文，希伯来书第四章十五、十六节，跟我们诗篇现在所学的，对吧？啊，非常非常的怎么样，贴切相符，是不是啊？学科的作者提出了诗篇第三篇第四节，对吧？14篇第七节等等，哇，第三篇第四节，我们这里说，我用我的声音求告耶和华，他就从他的圣山上应允我，圣山上，哎呀。我也到过以色列，你哪怕是橄榄山也好，这个啊，西乃山也好，在这个世界山脉当中算不得什么，但这是一个形容，就像山林那样稳固。我们知道今天连的山林都不稳固，那我们的真正的，我要向山举目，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我的帮助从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，天上的圣山、圣所，好吧？那么14篇第七节这里讲，但愿以色列的救恩从锡安而来，耶和华救回他被掳的子民，那是雅各要快乐，以色列要欢喜，锡安山，那么因为对当时以色列讲，锡安山呐、啊。啊，橄榄山啊，等都是最雄伟啊，最值得纪念的，而且尤其有圣殿、圣所造在那里的。那么，求主帮助我们的眼光，不要单单只是看地下，帮助不要单单只想到人，要举目向上，而且看到上帝，但不等于说。我们就不需要地上的帮助，更加想到我们要去帮助别人。如果我们不在患难、不在饥饿、不在战争、不在疾病当中，我最近有的时候看电视新闻，我的心真的很难过。我很诚实的，看到地震当中的，看到战争当中的，看到那些婴孩得不到治疗等等的，我尽管今天还没有这个处境。我除了为他们祷告，我除了盼望主的国度早点来到，我还没有什么呢？今天就是联合国一再的呼吁，有的时候也不起作用。今天就是很多的救济的组织再尽力做到的，有的时候也有限，没有办法，人就是这样，对吧？那么，所以求主能够深帮助我们，能够。想到我们的帮助来自圣所，来自天上，来自上帝的总司令部啊。好的，最后就是啊，尤其问题，我们值得思考的，对不对？诗篇当中有很多的应许，圣经也记载很多上帝的拯救，但是你也可能想。在我自己身上，或者在我所知道的，有的时候也好像不是这样啊。或者基督徒当中遇到车祸的也有啊，哇，等等，你怎么理解？你怎么去思考？怎么去解决这个困扰？啊，那么求主帮助我们，对不对？有机会读一读《三十一面怀斯母》这段话，对不对？我们知道可以得到更多啊！这里说，上帝必为那些信赖他的人施行大事，那自称为他子民的人，所以没有更大的力量，就是因为他们过于依靠自己的智慧，
而没有给耶和华机会为他们显示他的能力。凡信上帝的人，如果在一切患难中能完全的信赖他，并忠心的顺从他，他就必帮助他们。啊，先祖与先知，怀斯姆提到的话。但很诚实的讲，我们基督徒也一定会有这种想法。有的时候，我也祷告，怎么好像并没有得到应允呢？我思考得更深一点。有的时候，我所看见的啊，上帝的仆人也遇到患难，遇到灾祸啊，怎么理解呢？我自己就说，我们最要紧的，在我们的信仰当中，绝对不能怀疑上帝的慈爱跟公义。可以怀疑自己，可以怀疑人，可以怀疑环境，可以怀疑人的力量有限，智慧有限，但不要怀疑上帝的慈爱和公义，就可以帮助我们。非但在顺境当中感谢赞美主，非在逆境得到拯救以后，我们荣耀他。哪怕有的时候解决不了的、想不通的，都相信唯我知道我所信的是谁，我也深信他能够保守我所交付他的，直到那日完完全全。提摩太书所讲的，不要相信自己的人的判断为一切，相信上帝的慈爱和公义，相信哪怕今天不明白，将来不明白，将来一定会明白。今天做不到，上帝一天在天国来到的时候，让我们看到一切。好了，我想今天我们就学到这里。愿上帝帮助我们，使我们深深的知道，我们在这世界是有苦难的，也有困扰的。但是上帝是我们的避难所，是我们的山寨，是我们的保障，是我们的拯救，也是为我们的求情辩护者。求主带领我们，让我们完全的仰望他，依靠他。